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男嘉宾孙先生，35岁，来自黑龙江，公司职员，有请孙先生，有请。女嘉宾王女士，33岁，来自黑龙江，自由职业，来，有请王女士，有请。欢迎两位啊！这自由职业是干嘛呀？就是在家带孩子，属于家庭主妇吧。多大了孩子？9岁。结婚多少年啊？结婚12年了。哦，结婚12年，啊，孩子9岁哈，男孩女孩？女孩。啊，今天是你要来的？对。为什么而来呢？就希望通过上这次节目对他有所改变。你老公怎么了？你要改变他？他这个人就是特别不会心疼人，不会照顾家，不会照顾我和女儿。说你最委屈的一件事儿。就是嫁到他家的时候，他妈妈就嫌我各种嫌弃吧，嫌我个矮，然后那时候还有时候化妆嘛，然后他妈妈就是挺不喜欢我的。然后那我妈那时候想你个矮，我不没想过你吗？再说过日子也是咱俩过，也不是跟我妈过。是，这些倒都不是最主要的，关键是结婚之前他干净利索，特别干净利索一个人。那时候他工作，然后工作服都能洗得特别干净。但是结婚到现在，刚开始没有孩子的时候，我也能照顾他，基本上内衣内裤啊、袜子啊都是买的白颜色的，然后给他洗得也特别干净。但是到现在他特别的邋遢，晚上回家甚至洗脚啊、洗头啊都需要我来提醒他。结婚之前没人照顾嘛，自己不洗没人洗啊。结婚之后有媳妇了，就自己就懒了呗。嫁到他家这么多年了，我们不是一个地方的，然后这些年了，从来没有说主动张罗回我家看看我妈妈，然后不代表说你回去了就能怎么样，但是我觉得我妈妈把我和我妹妹带大也挺不容易的。我觉得，你时不常的是不是应该多关心我家里人？逢年过节了，虽然说钱不多，但是我都知道说去考虑你父母的感受，都督促你给你父母打电话。但是你呢，从来没有说主动给我妈打电话。结婚这么多年了，你说你什么时候张罗年节给我妈打个电话，带着我和女儿回家看一看？不给我妈打电话也就算了，我要说带着女儿回家，他连电话都不给我打，然后我还得关心他上班了工作了挺累的，回来吃没吃饭。然后我给他打电话，我说你不想我和女儿啊？你知道他说什么吗？给你打电话浪费电话费。我说一个电话费能多少钱？这就说明我和女儿在你心里根本就没有地位。你在你妈那儿我不是放心吗？没给你打电话。这么多年了，回家了，你说家里家务活你从来都不知道帮我干一些。你说女儿身体不好，进屋回来了，你知道吗？天天就知道玩手机看电视，一进屋不是沙发上就是床上，从来没说帮我料理一些家务。本来虽然说我不工作，但是家里的活这一天也挺细碎的，挺多的。你说你回来了，我知道你工作一天挺累的，跟你说两句话他都特别不耐烦，都不愿意理我。因为平时上班挺累，就晚上回家能想歇一会儿，看看电视，动动手机。你说往那一坐的时候，你就不是扒拉我，就是让我干这个，让我干那个。你平时单位上班没时间，就想下班回家能歇会儿。那人家两口过日子，你说一个在那做饭的，一个在那摘菜的，你说你，天天就知道饿了的时候找我，还有什么时候说你能想到我？你说我又不是一个保姆。你这种日子过了多少年？一直就是这样，从结完婚坚持过来的呢？刚开始的没说嘛，我家里我爸爸去世早，然后我妈妈带着我和我妹妹结婚的时候，我妈都不太同意，然后我就觉得，哎呀，俩人过日子，就寻思如果说他能心疼我，知道疼我一些就行。当时年龄小，也没想那么多，然后就这样就结婚了。那时候你们是怎么结的婚呢？自由恋爱啊，还是别人介绍啊？是别人介绍的。刚开始是他妈妈嫌我个矮，但是也同意让我们结婚。然后结完婚了，既然你知道你未来婆婆那个态度，为什么你还要嫁呢？
我就觉得嘛，从小我妈妈带我挺不容易，我就寻早点结婚，然后这样也能分担一些家里的一些事情。你的描述是你希望望通过一段婚姻改变你自己的命运，是吧？嗯，有这种想法。是这意思吗？对。那你们俩当时处了多久结的婚啊？我俩处了也2、3年，但是处对象的时候跟现在不一样了嘛。婚后嘛，也不知道心疼我嘛。从什么时候开始不心疼你的？有女儿之前，有女儿之后？有女儿之前。有女儿之前就开始不关心你了。对。然后你还给她生孩子，还继续在一起，这个动力是什么呀？刚开始是因为没想过离婚嘛，然后家里面在屯子里都是说结婚了不要孩子，完了家里父母就催得也比较急，他妈妈催我要着急要孩子嘛。但是我俩那时候刚结婚，然后家里经济状况并不是很乐观。然后我就说他那时候他也是不想要，然后说我们就说奋斗几年，然后再考虑要孩子的问题。但家里的老人不同意嘛，就因为这样事，我跟他妈妈吵过2回嘴。但是从来我说我不希望说，你就能说是站在我这一面，说他妈妈不好怎么样。但是过后了，我有委屈的时候，我也希望你能理解我，然后替我说说话。可是他从来没有，什么时候都是向着他妈妈说话，从来都不向着我说话。你家里兄弟姊妹几个呀？我有个姐姐。所以你结婚，你妈挺着急抱孙子的。对，着急抱孙子。原来她挣钱都是给我，然后我来料理家里这一块花销。每个月虽然说挣的钱不多，但是说各项的费用啊、开支啊、支出啊，都料理的挺明白的。然后，但是有的时候钱花光了，然后我就跟他说：“我说这个月又没钱了。”我告诉他节约一些，省一些。他就说我特别气愤的生气着说我啊，你钱又花在哪儿了？怎么又没有钱了呢？就特别气愤。完了这2年没什么孩子，随着孩子上学各方面事情挺多的，完了我记忆也不好。然后我说那你来管钱吧，我说你料理家务。结果到现在可倒好，料理的一塌糊涂。来的之前家里的各项费用啊、欠费什么都料理不明白。然后我一说，我说你看你知道我以前料理这家有多难的时候，他就会哎呀唉声叹气，从来不想一想说哎呀媳妇儿你挺辛苦的，挺不容易的，然后从来不会这样讲。孩子婆婆帮你带过吗？不帮我带，自己一个人带的。对，一个人带大的。带孩子确实太辛苦了。现在这个孩子没说吧，每天上学呀，然后学习课外的这些辅导班啊，没说都是我自己在经过，从早上忙到晚上，有的时候回家了连饭都吃不上，这样都报了很多班。小朋友一个月要花多少钱啊？不算他的正常那个吃喝和穿戴吧，每个月的5个班费用在1000多元左右。报班要1000多。然后其他的费用呢？其他的费用没细算过。他一个月挣多少钱啊？现在的工资一个月是5000块。5000块，能剩下来吗？剩不下，房贷每个月是1500元，然后孩子是1000元，然后还不算吃喝，然后剩下的2000多块钱，家里面的开销啊这些各项费用啊，然后他还要开车嘛。这种状态你怎么不出去工作呢？我很好奇，因为孩子已经9岁了吗？我家孩子有毛病。什么毛病啊？他现在是肾病综合症。就是特别需要人照顾，离不开人，是这样的。大概什么时候发现的呢？23个月的时候。23个月的时候就发现了。对。老家对这有什么想法呀？他就是总说我妈不帮他看孩子，这是一方面。完了，其实有些时候我也很抱怨他。那他妈也不帮我们看孩子，只给他妹妹看孩子。妹妹工作没人带孩子，所以说那边也有个孩子需要看，然后我们离得又远，所以说我妈只能给我妹妹看孩子。而且孩子现在说我家孩子这身体状况问题，我妈也说，也心疼我，也想说帮我带，但是没办法，说真的，一旦带不好了，说这个责任她也是承担不起的嘛，所以一直以来。这些年我家孩子就是谁也没带过，就是一直是我自己在带，也没办法去工作。那这个宝宝现在需要长期服药吗？是的。服药是不是还有一笔钱？对。也就是说，这先生挣的5000块钱是完全要花掉的，对吧？对，剩不下。累不累？心里累不累？心累。再一个，为了孩子，没办法。有很多以前没有孩子的时候，我其实也会浪漫，也会那个照顾人什么。但自从孩子有病之后，没有那个精力，只是一门心思只能是赚钱。
因为孩子花销太大，比我们所有人加起的那个支出都要大。我不是说你非得说在浪漫这体现在花多少钱的事儿上，我说这么多年了，你从来没有说像人家夫妻俩啊一起拉个手去看个电影啊，不用说你给我买多少花呀，或者花多少钱我就开心，就是说明在每件事上，你只要说哎呀媳妇儿我理解你，你从来都不说，一有什么事儿啊那脸就拉得可长了，就特别的生气，然后他像个孩子似的。那天以前看到微信上说。女人找老公，找好了像找一个疼爱女儿的父亲，说找不好就像找了一个儿子。但我在他身上，我就感觉天天不是哄着女儿，就是哄着他，我觉得我心特别累。婆婆对你们家宝宝生病怎么看呀？帮衬你们吗？现在说这不是他自己工作嘛，然后有的时候家里钱确实不够花，然后在孩子吃药啊、看病这一方面确实帮助我们不少。也就是说，婆婆是帮衬你们的，对吧？对，钱的方面能帮着我们一些。婆婆有没有说过这孩子身体不是特别好，所以咱们再要一个比较健康的宝宝？就是这样说的。你的想法是？但我觉得，我说如果你想要的话，你这个孩子你帮我拉扯，让我不这么累的话，我可能说这个孩子也就早就要了。但我就觉得我现在自己带着一个，本身孩子身体状况还有毛病，然后他现在还处在上学这个阶段，然后我说你是要了2胎，然后他也说不帮我带，你说我是看大的还是看小的？你跟婆婆谈过吗？也唠过，谈过。他就说不帮你看。然后刚开始。我妈人的脾气不好，她带孩子，她基本上没带过孩子。因为我俩小的时候是我奶奶带大的，我妈那有一点事儿，她就脾气先上来，所以跟我媳妇儿，她俩始终整不到一起去。婆婆是这样，她也是这样，家里的事吧不帮带，然后干什么还都毛毛愣愣的。孩子小的时候有一次，我说你帮我擦一擦地，孩子可地爬嘛，我说那屋里那么脏，弄得孩子到时候肯定是要生病的。我说你帮我擦擦地，是帮你擦了，赌气囊塞的在那擦着地，孩子在那玩，他一关门把孩子手淹了，干什么都是毛毛愣愣的。天天不是说回家了，不是看电视就是玩手机。我说你娶媳妇儿，跟他聊会儿天吧。在家了，出去不能看电影。我说在家找个电影看，然后看一会儿电影。我说这块是演的是什么呀？我说谁是好人，谁是坏人呢？有时候看不懂，哎呀，就可不耐烦了，就瞅着，就说你能不能看，不能看就上一边去，就这样说我。你说我就觉得，真的是这些年感觉挺委屈的，就一点都不会心疼人。你是特后悔嫁给他吗？后悔。我来问你先生，你们这个小家应该是你妻子说了算吧？对。你家庭条件好吗？不是很好，一般，对吧？对。所以她当时嫁给你是因为你很听话，是还是不是？她当时嫁给我也是因为喜欢我这人。喜欢你这人。对。喜欢的是她听话，对不对？对。所以其实她听话这个本质是没有变的，对吧？是。变的只是说，这个男人好像做什么你都觉得别别扭扭，是吧？是。所以今天来你要干嘛？我希望通过上这次节目，让他学会就是多关心人，多就是能知道疼和姑娘和我。他怎么不疼姑娘呢？他作为一个父亲，就是多回来能陪伴我们，多陪我们聊聊天，多了解我们的想法，了解我们的心理。你是指他回来的少是指什么？下班以后不回家吗？回家呀，回家，但是我们很少有沟通，没有交流。为什么？我也不知道。我在跟他说话，他这个人就平时就挺闷的。谈恋爱的时候呢？谈恋爱比现在相对好很多。女儿呢？女儿她也很少过问。是吗？为什么不问呢？我下班时候回家之后就是看电视或者捅手机，跟女儿就是我心情好的时候，我愿跟女儿玩一会儿，就简单的玩一会儿。就跟我媳妇儿就是回家的时候也很少说话。我本身就是不爱说话，在单位上班的时候也不爱说话。这不是理由。你觉得压力大吗？压力很大。当你一开始知道就是说女儿生了这个病的时候，怎么想的？当时孩子有病的时候，就只有一个想法，就是无论怎么做，必须把孩子病治好。你妈妈怎么想的？我妈妈孩子有病，我妈妈就家里的主要资金全是我妈妈支持的，因为我这一年上班。也就是说，婆婆在那个时候倾囊而出，是吗？对。同意吗？
同意。那这婆婆没毛病啊，挺好啊。但是没说嘛，那你是现在说？那你还要求她什么呢？没要求婆婆怎么样，我就觉得这个男人特别没有担当，特别没有男人的那个。我们把这件事情向另外一个更坏的方向演绎一下，姑娘哈，好不好？他知道女儿得这个病了，他跑了，他的家人也消失了，你怎么办？那我觉得我就应该更坚强。啊？那你为什么现在不能更坚强呢？这么多年了，我觉得我现在太累了。哦，太累了。所以其实你看到的是，在这段婚姻当中，因为有一个生病的宝宝，所以最累的人是你，对吗？对。他不累，他的妈妈不累，他们都没有压力，他们没有把那个宝宝当成他们自己的宝宝，是这样吧？我觉得。你觉得可能吗？如果是这样，他们不是早跑了吗？我要问先生一个问题：你现在还爱他吗？还是责任？爱他。啊？还爱他。你觉得他容易吗？作为女人来讲，家庭这块我对家做的确实是不够多，她确实也不容易。好。他还爱你，你还爱他吗？说实话，没关系。更爱女儿。啊？更爱女儿。更爱女儿，所以就是问题都摆在这儿了。老师们看怎么办吧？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来，米娜老师，在听您的这一生啊，这个半生吧，这半生里头，我会觉得您仿佛一直在做同一个动作。您觉得在自己妈妈身边，仿佛那个日子不是很好，您选择嫁到了她家。当时您也有说，她家条件也没有那么好，但为了解决自己娘家的负担，您觉得早一点组建家庭对妈妈比较好，对吗？所以您是在成年以后，自己能挣钱改变命运的时候，选择了放弃自己的能力，转而投奔了另一个比原生家庭显得稍微好一点的人。这是您的第一个动作。然后再接下来，等您生了女儿了以后，日子没有像您期待的那么好，因为女儿生病了。您不管怎么说，您要把自己的身心放在照顾孩子上。孩子上学的那么几个小时里头，他不需要您站在他的教室门外盯着他的，对不对？您忽然有了大把的弹性时间归自己，但是您却不打算把这一把时间拿来做一点有用有意义的事情。您在思考的是，为什么他不陪我玩儿？为什么他不来给我解闷儿？为什么我的妈妈不来帮我？为什么我的婆婆不来帮我？您又是自我选择，把自己放在了一个自己隔离自己的一个小岛上吧。我想问您，您有女性朋友吗？闺蜜？现在有2个是孩子同学的家长。您也不会跟这个孩子的家长这一种闺蜜去聊你家里的家长里短，你心里有多苦闷这一些事情，是不是？聊也有。所以你可以通过跟女性伙伴来倾诉，解决你心里头淤积的这一块，能做到吗？能做到。那么当他下班的时候，可不可以想跟他聊天的时候，能够让自己的状态调整回，不是抱怨，不是指责，不是挑剔，能调到这个频道吗？因为现在更多的时候，反正就是在这个状态里。当您在这个状态里的时候，他肯定不能跟您沟通啊。我以前见过很多案例里头的丈夫更极端，回到家了以后就在车里坐着，自己先深呼吸，平静个10几分钟、半小时，再上楼。问为什么要这么做？因为上楼就将面对喋喋不休。很多男人会选择我在外头打拼都比回家好，因为你可能对待让你不愉快的人，你还可以横眉怒对一下，或者是说怼回去。但是回家面对自己的太太的时候，一吵这是永无宁日，所以他们宁可选择躲起来。如果您不能调整一个状态，等待他回家的话，他依然跟您没有办法沟通。您刚刚还有讲到一个抱怨是什么？我就觉得他这个人一直以来就特别的，就是不在意我。您想让他在意你，首先得请您先在意起自己。您现在能不能够回答我？您可以取悦自己的有哪些事情？现在就是说能把女儿照顾好。除了女儿，做什么能让您高兴？就是
有的时候偶尔帮别人说梳梳头发呀，然后我喜欢这些，一直美妆啊、美甲是我一直以来的就像追求。您还是有自己喜欢的这个事物的，那为什么不能够在闲暇的时候去周围可能这一些店里去帮帮忙也好，慢慢的看是能不能够在女儿上学的时候做一点零工？在做。这样的话也能够使您能够开心一些，对不对？当我在问您说有什么事情是可以取悦自己的，这其实是对所有中国现在的全职太太们一个必须得问的。因为如果你不能够取悦自己，您把取悦自己这个事儿交给了您的男人，你会发现他一定让你失望。你有大把的时间都会变成挑他的刺、指责他、抱怨他。你只有学会使用这些时间，比如我看半小时书我开心，比如我自己梳一个漂亮的头我开心，比如我帮隔壁的小姑娘梳好了头发我开心等等。每天去做一些取悦自己的事情，能让自己觉得由内而外的笑出来，这样您才能够克服掉身上挥散不去的这种怨气。今天从您到场上来了，我坐在您附近，我都觉得有一种冷冰冰的怨气从您身上蔓延开来。您对生活稍微宽松一点，微笑一点，它能回报你的可能也就温暖一点。先试试调整一下自己吧。谢谢米娜老师。曲总，我跟丈夫聊一聊，你觉得你的老婆有工作吗？没有。错。你老婆正在做着一份世界上最艰辛而又最孤单的工作，就是做你家庭的主妇。她在家里要安排什么呢？你听一听啊。做饭，孩子，她要当医生，她要当老师，她要去当财务，她要当采购，所有繁琐的事情全都抓在手里头，然后还要处理非常复杂的婆媳关系，很辛苦。为什么说她孤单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得不到你的理解和支持，跟婆媳关系搞不好，她没有自己的工作，脱节了社会上的一些社交活动，相对来说在你这个家里头比较压抑的狭小的环境里头去整日的在生活。但最关键的就是你不给她一种阳光，你不给她打开这个狭小空间的这扇门，你只是觉得负责孩子的病我负责出钱，其他你都不知道。这就是你为什么在家看电视啊、看手机啊，你是不敢面对真正家庭里的状况，而恰恰你们这个家庭是需要两个人共同面对的。你的老婆需要帮手，而这个帮手你责无旁贷，因为你是她的老公，因为你是孩子的父亲。拜托，能不能我们站立的挺拔一些，给到自己的爱人和孩子一些积极的阳光的东西，好不好？你颓废，你看看你眼前的女人，她很悲伤。刚才老师也说了，她的状态也不好，而你们俩这种状态不好，就共同沦落下去的，别人帮不了你的。你的母亲，她的亲戚，只能说给点钱，给些安慰，但真正的改变和帮助自己的，是要从内而外的改变。你们要对孩子的病治好是有信心的，你们要对未来的规划是有安排的。这才是一个家庭真正能够走下去的原动力。多交流一下，不是说为你多关心我一点，而是说为我们的家多做点什么。解决了你们俩的问题，其实孩子问题、今后规划的问题都迎刃而解了。孩子的病没事儿，好吗？我们只要努力，就能做到这个家庭很幸福的。关键是不要自己心里先灰暗起来，自己没有信心，好不好？就这样。好，谢谢曲总。来，莎娜老师。最可怕的就是忘了初衷，忘了怎么相爱，忘了什么是爱，忘了怎么去爱。其实我觉得我在说你们的时候也没有什么立场，是因为什么？因为我一听到你们现在这个状况的时候，我自己先懵了。确实都很不容易，别说这个肾病综合症，我刚还查了一下，就别说这个病，就是前一段时间我儿子一个小小的感冒发烧，那一周都把我和我先生折磨得够呛，就更何况你们这在9年当中，应该是7年，从2岁的时候知道了得这个病，7年当中这么长的一个病程的里程，对于双方来说都是非常受打击的一件事情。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是理解和心疼你们，但是谁的人生不苦？谁不是一边
喊着活不下去了，还一边努力活着。我们老说一句话，比上不足，比下有余。当你觉得真的日子很苦，过不下去的时候，就阿 Q 精神，看一看过得不如你们的人。如果你们是消极的态度去面对生活，那生活给你们反馈回来的也同样是消极的东西。但如果当你们把心态调整到积极乐观的模式的话，那生活带给你们的可能也是阳光。丈夫，我告诉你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方法，你在家里面安一个监控，你看一看监控的内容，你看一看这一天妻子是怎么过的。在网上有一个最近非常火的一个短片，就是讲了一个2岁孩子的妈妈的一天。我跟你说，全职妈妈连一泡屎都不能拉安生，真的一点不夸张。站着吃饭，上厕所不敢关门，关上门孩子就在外面哭。当然你们现在已经过去那个时候了，可是他就是这样过来的，你知道吗？他不是没有工作，曲老师说的特别好，他是一个全年无休的工作。你还有周6日，他有吗？你还能用手机电视逃避一下，他去哪儿逃避？想想女儿吧，生的是女儿也会嫁人，嫁一个像你这样的丈夫，你以后到女儿的家里面看到她过的日子，你是什么样的心情？就说这么多吧，希望你们的生活能够越来越好，谢谢。好，谢谢沙大老师。来，涂老师。父亲早年去世，本想着找一个能够给自己如父如兄的爱的丈夫，谁知道找到一个不太懂事儿，甚至稍微有点幼稚的丈夫。结果孩子又患上肾病综合症。肾病综合症可能会治愈，但是很难治愈，有高额的费用。但是我请你想想这一点，你的母亲是个寡妇，带着你和妹妹艰难度日，她甚至没有想过通过婚姻来改变自己的命运，再找一个。你说是她难还是你难？我觉得母亲更难一些。那为什么你不能够向母亲学习呢？一个鲜活的例子就摆在你眼前。如果说一个单亲妈妈是艰难的，她带2个女儿度日，丈夫的母亲其实也不错，在你的孩子身上花费了巨大的费用，这个母亲也是值得让人学习。那么既然2位母亲都可以乐观地面对现在的生活，同时你也没有被人所抛弃，你为什么每天要装作一个天下最不幸的样子？聪明的女人会把不幸化为幸运，愚蠢的女人才把幸运化为不幸。你有那么不幸吗？他算不上是好丈夫，但也算不上是坏丈夫。他在他那样的一个家庭生活当中长大，是很多平平庸庸的男人或者丈夫当中的一个而已，算不上10大恶极。他只是没有满足你内心的想象，这个男人能够改变我的生活，我的命运。但你不能说他不是那样一个优秀的男人就责怪他，我要跟你离婚，你是不称职的。你找他的时候你就非常清楚这一点。男生，他们所说的那些你已经记着就行了，他挺不容易的。他本来对这段婚姻抱有了特别高的期待，和普通的女生面对于婚姻不一样。普通女生面对于婚姻可能只要浪漫，只要一心一意忠诚，但她不一样，她甚至要求你代替她父亲的角色，因为她父亲早年去世。我知道你扛不起，但至少做好你现在应该做的。生活当中的3个女人，她妈、你妈和她，都在为你的女儿奉献和努力着。你再不往前多用点心，你的良心往哪儿放？所以你必须迅速成熟起来。听明白了吗？就这样。恕我直言啊，我觉得你特笨哎。咱们不说那个阳光什么那个，对，你就想
你从今天开始要把自己变聪明。聪明是什么？我觉得全世界的女性或者妈妈有一个最厉害的本领，动物都有。当孩子的生命受到威胁的时候，妈妈一定有办法解决它。你没有，我看不到这份坚强。换而言之，我看不到这份聪明。你再抱怨，你的生活就全毁了。其实女儿特别希望妈妈是坚强的，对吧？对。那对她来说是健康重要、开心重要，还是课程重要呢？你自己去想，要不要报那么多的补习班去上？她需要一个怎样的人生？为什么是那样的人生？你在抱怨老公不陪你的时候，为什么没有时间？你买3张电影票，他休息的时候，一家人去看个动画片呢？我是觉得你自己没有经营的时候，不要抱怨，不要再抱怨了，做一个聪明的女人。虽然没说您啊，但是说句实话，她挺需要你支持她的，在你能力范围之内去支持她，好吗？啊，好了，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60秒。老婆，从咱俩相知相识到现在这么多年，我一直都爱着你。虽然孩子有病的时候出现了点儿就是不愉快吧，但是我希望你好好考虑考虑，咱俩，我想跟你一起幸福的走完这一生。其实说真心话，孩子今天这样，我也知道说咱们全家人都挺努力的，但是对我而言，我觉得我这些年真的太累心了。我也想说，在以后的日子里，我觉得我应该试着也多为我自己考虑一些。来，请亮灯啊！谢谢2位啊，请回吧，谢谢你们啊。10几年的夫妻啊，因为孩子患病，所以情感产生了一些变化。当然，我没有办法肯定的说，就是因为这个孩子的身体原因导致了夫妻变成这样。但是有一点大概是可以给我们思考：面对生活的时候，我们要学会理性的去思考，积极的去应对。至于最后他们用什么样的方式来度过这段情感的危机和生活的危机，希望他们在生活当中慢慢去学习。但是有一点，千万不要丧失了对生活的希望，对幸福的渴望及追求。请开门。赶紧去抱抱他呀！啊，不哭了，不哭了，你也得想办法啊！来，有请我们的小花童，有请啊！谢谢，谢谢，谢谢。见证属于这对夫妻的浪漫时刻，各位请见证。把我放进两个